秀、安打秀、全垒打秀、秀，陈俊秀。我还特别邀请了每一队各一对女孩，要开始利用朋友了。我要来利用朋友了，我要请他们教我对跳应援。这个很壮观哎，从来没有练舞跟其他队一起练过。对啊，第一次这样子，同乐会的感觉。大家来猜看，第一个谁会先到？行程，因为他刚刚在4点还没办的时候就问我说：“哎，你不交给我？”我觉得他要出门了。哎，第一名是兄弟的，第一名是兄弟。乐听总冠军。你们等下看谁最好，看谁最好。魏全员来了，正统一。哎，统一的队长。好，先来跟大家讲一下为什么我会约这个局。我们以往就是不用记这么多应援，但这一次有5队，然后5队应援都超级多，所以我就各叫一队的最厉害、最强的。真的，最强的啦啦队来教我们应援，好不好？我们来的都是精英中的精英，不是阴茎哦，好不好？那我来，我们来问一下魏全的，你对你们家的应援有信心吗？很简单啊，很简单吗？最难的是你们家乐天最难。哎，编舞者在这，编舞者再给我再编难一点啦，没关系啊。副帮的也很难，副帮。对，为难。真的是乐天跟统一的最难。哇，我们的兄弟小安如何？现在在练统一的，我有点紧张。你现在紧张？你第一次参加明星赛吗？不是，但我怎么记得以前明星赛比较开心，同乐会怎么对这样？我们这次感觉压力很大，对不对？对没有，你要想的，我们是要让自己变得更好。然后上你的班，那你来上我的班。对，以后我们交换啦啦队。对，因为宗旨一家亲啊，好吧？因为我知道是最原因了。对，好可爱哦。好可爱。张敏熙，来学妹你在中间教好了，来学妹。2下，拍，左边右边，全垒打秀，陈俊秀，然后就重复。来，要放音乐哦。走路，陈俊秀，哎，好可爱哦。放电！秀秀爱你哦！拍手！拍！陈俊秀，安打秀，全垒打秀，秀，陈俊秀。我来朱玉贤，噔，朱玉贤。噔，朱玉贤。乐天桃园朱玉贤，1棒全垒打朱玉贤。我有学刚刚于是你干嘛？你快点抖一次来！炸裂，真自豪啊！明白来。哇！有，我今天有穿。来，哦，总监来了，编舞者来了，噔。哎，乐天的好累哦。赶上大合照啊！我们首先谢谢统一的，真的来 IG 自我介绍一下。I1是 YUK 3个 I 底线 MIN。好，队长来富邦。富邦代表秀秀子，打秀秀子 IG 找得到。魏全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星辰 ，IG 是 LAPP2。
以前之前疫情的时候这样哦。对，然后他刚刚炯有神啊，他刚刚这样，然后眼里戴着口罩，我都看得到你面带微笑，那些练习生眼睛都在笑我们站在后排都看着你们的笑容，在那微那一集想微上扬，真的很会上扬哎，眼睛下扬，然后嘴巴上扬，他眼睛怎么眯？你的眼睛真天生的，到底有什么好笑？森林秀，斗不过，斗不住，我们怎么这么合？还是我们开个节目？他叫什么？叫什么？看相片，我想一下哦。素懒蛋，树懒，那泥树懒蛋，素泥懒蛋，树泥懒，我们要叫我们要素泥懒蛋。来5、4、3、2，欢迎收看素泥懒蛋。节目需要你们的支持，快要订阅起来哦。人家那边演访，然后你在讲这些，好可怕哦！等下收一种的。可以，对，赶快开始。深夜节目是凌晨3点才会上啊，11点就可以了。真的开始晚上啊？可以，那我就不客气了。对，那我很想。你们怎么开始尺度变那么大？就是这样，像穿戴内裤，你要随身带内裤。我跟你讲，我之后随身内裤戴在头上。对，OK，重力在脸上，对，在我屁盖也要，在我屁垫，能垫的就垫。真的，我们真的叫素营感，但我觉得蛮厉害的。没有要跟你内容就是是深夜节目吗？随意啊。我们要聊什么？聊两性啊，聊两性的重视，我们是健康两性，什么都可以。因为现在健康教育很重要，而且配上你的脸，真的不会觉得是健康的。而且健康食品都可以植入，对，赶快，对，好不好？你们赶快出个产品，赶快研发异想天开，赶快研发健康食品让我们代言。他听那么多产品了，还是要我研发？大家喜欢这一集阳光地，下一集凤梨，然后再叶黄素，对，胶原蛋白，对，然后出外景去他的火锅店，对，酒类也有，都有，所以尽量不要看错人。真的是不是？你看你要啊，你不用，多吃叶黄素。他没有这个困扰，对，他没有这个困扰 OK 的。